三藩市紧急乘车回家计划。如果你在三藩市踩单车、步行、拼车、乘坐公共交通工具或使用共享交通工具上班，你就有资格免费安全乘车回家。如果发生紧急情况，市政府将报销你乘坐出租车回家的费用，最高可达$150。如需要了解更多有关符合该计划的条件以及如何提交报销申请表的信息，请到网址 sferh.org 查询。